以及如花瓣，繁华安详，与人重。不如长出蝶翼，踏飞前尘，自在争斗。妹妹，你果真在此处。明日想请妹妹红寻林家内库，可好？ 好，明日晨出，过时不候。林家所制烟火的方子向来不让带出府外，所以只能劳烦妹妹登门亲看了。萧石硫磺配比确实都是老方子了，现下重在如何利用火线布局，让烟火呈现更多形态。妹妹果然是懂行之人。花朝节那天，林家要展示最新的烟火。 还请妹妹赐教。二公子真是能屈能伸，礼贤下士。别起来，就这样供着。一个时辰，我便答应帮你。你既来求我，想必你们做出的东西，宫内都不满意。是要保皇商之位，还是要争一席长短？你可想清楚？ 如果炮仗落地，你就自己做这笔生意吧。你要我跟林少文做这笔生意，就是为了这个方子，我没忘。 的方子我看到的我都记下来了，看得出，是从原本的方子里学的萧石硫磺配比，饭还需要些时日研究火药用料。我既为你想要的日夜筹谋，你是不是也应该有点诚意？这批货。 是林少文负责的。如今他的烟火引线出了问题，能不能让他心悦诚服，就看你的了。